世间万物能跨越，能相爱，也能成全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音乐解说类节目喵喵音乐台，我是不笑运气差，一笑脸就大的喵喵呀。音乐有的时候真的可以带给人力量，那有些歌手呢，也可以借着音乐来表达自己的想法，抒发内心的情感。前不久邓紫棋的新歌《超能力》，相信大家都有听过了吧？喵喵呢也给大家推荐过，歌词写的感觉啊非常有深意啊，不过也能看出一些猫腻儿。也有很多网友觉得呀，这说的就是某位男歌手吧。不过不管咋样，咱们还是先来一起听一下吧。你是否有超能力，说才能全部都不留痕迹，不可思议，原来你的超能力瞬间能够封藏我所有回忆，我讨厌你，哦，好想代替月亮笑给你，我讨厌你，哦，你的伪装实在无人能及，天下无敌。前面有的新闻相信大家都有看到过了，正好啊，邓紫棋当时呢宣传新歌上了这个节目，可随后呢张碧晨也上了这个节目，也演唱了一首新歌，而眼尖的网友们呢也都发现，这好像是在用歌回应了邓紫棋呢。邓紫棋在歌中表达你的谎言多漂亮，你的伪装无人能及，张碧晨则表达的是没有欺骗，无从伤害。哎，我们现在很幸福呢。对于网友们的洞察力，喵喵还是很佩服的。不光前面呀，哎呀，还有好多处。反正感兴趣的网友可以去找2首歌完整版来听听。没有欺骗，无从伤害，用依赖去疼爱，有个小孩，轻抓着窗帘的白，新世界在窗外，拉开就到来。不管是不是2位歌手都没有这层含义，都只是正常的表演新歌，是网友过度解读，或者大家都是在暗自 battle 巴拉巴拉巴拉。但是这些事啊，总归还是他们的事，我们作为一个外人呢，就多多关注他们的作品本身吧。其实有很多歌曲呢都能唱出自己的心声啊。当年周董的这首《止战之殇》表达了自己的想法，以反战为主题，以海参崴这个经历过战火洗礼的城市作为背景，反映十分受关注的战争问题，表现了他对于战争的厌恶和在战火中被摧残的人们的同情。孩子们眼中的希望是什么形状？是否心里有面包当早餐，再个碗热汤，能否背上为丢地跟重重重你来记着，他就把没习惯放进来立刻。孩子们眼中的希望是什么形状？是否言自由成全可以当过的理由的，自然的光被走跟所残留在给吧给吧。李宗盛的《山丘》虽然是喵喵之前就已经听过的歌了，但是很奇怪啊，每次听呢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新鲜见解进入脑海。歌词中透露着无奈与遗憾，也告诫着年轻人，如果无知的所求，羞耻于求救，不知疲倦地翻越每一个山丘，一生所求太多会很累，到头来一场空。不知道你们听到后呢会有些什么感悟呢？节目最后呢，我们一起来听一下，别忘了支持喵喵哦，拜了个拜。越过山丘，虽然已白了头，喋喋不休，是我一个哀愁，还未如愿见着不朽，就把自己先搞丢。